这里，过来，快过来！哼，老家伙说在山顶等我，人影却不见一个，留了这块怪石。 Thank you.
Yeah.
Thank you.
你们一定都听过关于他的故事。有人说他帮唐僧取到了真经，封了斗战胜佛，从此留在了灵山。也有人说那个成佛的根本不是他，真正的他早就死在了西行路上。还有人说西游从来都没有发生过，他只不过是说书人杜撰的一只猴子。但我要讲的故事你们一定没有听过。成了佛又如何？那道箍一直都在你头上。张开你的口眼，我这就摘下来给你看。孙悟空，汝因大闹天宫，无以甚深法力，压在五行山下，幸天灾满足，归于世教，且习汝隐恶扬善，在途中炼魔降怪有功，全忠全实，加升大成正果，汝为斗战胜佛。那厮触犯了上天，玉帝立此三誓，只等击闲了米尽、狗舔的面尽、灯燎断锁挺，那方才该下雨嘞。
杯，我们一起打上凌霄宝殿。翻过了山，路走不完，趟过了河，风吹不干，穿过的关，一去不再还，拥抱过的人，明明忘了剪也剪不断，去了真情，真假如幻，分了身份，生死难安，成了大道，大地凋零依然，得了千秋功名，千千万生灵涂炭，故事被谱成曲，全是分合聚散，曲唱成歌，最怕平凡，曲声本来皆成山，凝住七天梦一般，英雄被写成诗，只身爱与勇敢，是宁成荒，杀了悲欢，柔化成土，埋葬背叛，骨烧成灰，涂抹苦难，血堆成水，淹没所有呐喊，惊魂炼成了丹，从此唱不出心酸，故事被谱成曲，全是分合聚散，曲唱成歌，不许平凡，群生万物本来皆成山，雄被写成诗，举身爱与勇敢，是宁成荒，
他们被说成数，区区八十一难，数可成悲，光明灿烂。试问有谁在当？